累。 很累， 想回家好好休息。 真的是蠻累的。 製作團隊其實真的很堅強，大家都是遇到問題之後都是想趕快解決它。 많은 소통을 하면서 되게 아름다운 모습으로 마무리되는 幕後的人都辛苦了。 看到很多不一樣的東西啊。 우선 대만 스태프들의 그 엄청난 노고에 감사드리고 다음에도 이런 기회가 있으면 좋겠습니다. 나중에 또 이런 좋은 기회 있으면 더 재미나게 같이 했으면 좋을 것 같아요. 10일 동안 너무 많은 일이 있었는데 그래도 너무 돌이켜보면 다 너무 행복했고 어떡해, 나 안 될 것 같아요. 哎呦，跟大家在一起很開心，出演的嘉賓都非常的棒。 전화로도 들었을 때 오빠가 너무 좋은 시간 보낸 것 같아서. 這10天對我來說是一個很奇妙的旅程。 很累， 想回家好好休息。 真的是蠻累的。但是我很相信，可能過一兩個禮拜回頭看，會覺得很值得，很好玩。 他們在看照片的時候，其實我心裡也是跟著他們一起想起這些事情。